现在有断麦吗？没有就好啊。快点撞主播啊！哎，不会靠腰，白痴不要撞，哎，不会卡，这是有些网络的威力嘛。他不会要来我的威力。你别撞我了。哦，这个是罐头。关掉。主播最爱吃的罐头。我哪喜欢吃罐头？很好玩，有趣。因为你是狗啊。砖头，很好玩。谁卡哦？推过来，推过来中间。不要推过去，你要拉反方向回去，你懂吗？推过来。不要撞啊！白痴撞我干嘛啦？多少钱？我只看到主播8400，不够。哎，小丫丫。哎，不要碰它，啊！厉害。跌倒！哇，还跌倒！对呀，停！不要拉！往后！这是什么声音啊？他在撞门，不是。小声哈。小鸭鸭的语音被他改成冰淇淋了。你看，冰淇淋，你有病啊！超可怜的。哎，我看到他头了，他头在这里，他死掉了啦。复活了。哎，动啊，我帮你复活。大鸡鸡，我要吃大鸡鸡。你们要听听看你现在讲什么？冰淇淋。哎，不要撞我，干！爆掉。很吵啦。怎样？那个不能拒绝，那个是强制。你放好，我等你吧，要放着。很菜哥，谁啦？怎么滚？你拿那个药水，然后他车哎。哎，车可以撞他有伤害哎，不是，是因为它跌下来才会有伤害啊！你好，哎，你还是你死人！哇，屌逼逼！哎，他还掉枪哎！我靠！哎有掉枪啊！收起来！来吧，各位复活喽！滚啊！你滚啊！什么都没做，我靠！51点就复活他。干骂我！你骂我，要把你头拔出来啊！你骂我！原来我压死了，原来我来。抓回来！蹲好，猎人会来啊！哎，没有，猎人没有来。冰淇淋，我还在楼上，我想为什么？白痴哦，在楼上啊，真的在楼上，到。这个，可是我们摔不动。白痴！快点，你们3个人摔他，3个人摔他，3个摔他，摔不动呗。可以，还拿枪啊！有，get， 不 match。谢谢，我们超强。我就说过，主播只要有枪他还行，没有枪他就是个乐色。公啊小，这岩浆跳下去会死掉吗？会，会，你摔来看。会啊，会死啊，废话。你妈了个逼嘞！叫我摔摔看，靠背啊！干，我每次真的摔啊！只要你会死的东西，他就叫你试试看了。试就试试。对，这个试试就试试。快丢进去！哦，啊，稿子不来打，可以打过来。快走啦！不要打啦！快点啦！走啦！你们小心点，前面有鬼哦！我要去拿枪。我在哪里？没看到。没有听到背景音乐。有听到背景音乐，但是没看到。背景理他。箭头不要危险，黑袍在家，黑袍在家。黑袍在，哎，黎明有。啊！看你娘，看不到啦，这么黑，操你妈的！你把他复活。好，走。快走回去。哎，有那个盒子哎，那个会转进去的盒子。我刚看僵尸。天哪，你们在哪里？天哪！我要冲撞！那有僵尸。啊！他被僵尸打爆了！冲撞！
大型霸凌现场。啊，复我了。啊，车嘞？继续找。别撞我！你那边他妈差点出事了。没人撞我干！啊，还要死掉了，大头！我刚听到音他效，妈的嘞！我听到音效了，白痴哦。哎，大头正。大头倒了。有爆竹了，爆竹了，让爆竹来，爆竹！白痴，他被炸了。我补枪，有，死了，够吗？够钱了吗？够吧。一定够啊，但是你多装点吧，8万的这个，我是觉得你多，走吧你就继续故意，我懂。你这个直接按，射击，射击预备，射预备，哇！点他！快走！哎，小心它会爆炸！让救补，绕干。大头倒，拉过去。哎，大头，快走！你在干嘛？不要跑！啊，走过头了。不要，快！走了。啊，12了，12不射。好笑吗？你真的是你知道猎人开枪变什么吗？以色列人。OK， 好，谢谢你。有钻石，看看旁边有没有露出来。没有露出。野外露出。你公太小了。对，前面还有一只大的，你不要打小矮的。这什么东西啊？青蛙！太卡了，打不中，太卡了，干！该不要干侧脑？哎，成行者。啊！死了！刚好这边。哎，打爆了，因为乐意拿。来。白痴啊！干你脸超小啦！他小。等等，我开枪，不要动，我开枪。走。什么啦？哎，这里，啃枪啊！里面还有花瓶。屁事啊！干你有中国！啊！我死了！复活！哎，还有一只！啊，干你老！快走！掩护你。开车。哎，炮球啊！看你俩看屁事啊！